俄军坦克战车全数扭曲变形，苏凯战机沦为破铜烂铁，乌东补给重镇利曼处处可见俄罗斯败退脱逃的痕迹。Here was killed nearly 10 person, Russian soldiers, when they just running.俄罗斯先前一口气并吞四个乌克兰行政区，其中就包含利曼所在的顿内茨克，但实际上俄军根本无法全面掌控任何一个并吞地区，甚至还接连在四个地区遭到逆转。俄罗斯总统普丁9月30号签署乌东四地区入俄条约之后，5号进一步签署四份联邦宪法，18%的乌克兰国土在法律程序上正式并入俄罗斯，也是莫斯科当局近半世纪以来最大的领土扩张。克里姆林宫重申，任何对并吞领土的攻击都将视为对俄罗斯本土的攻击，境内本来的乌克兰国营事业当然也要收归普丁口袋。扎波罗热核电厂所在地区也在普丁并吞范围，俄方官员已经表态核电厂将改由俄罗斯监管，但厂内的乌克兰人员显然不买账。Будемо і надалі працювати згідно з українським законодавством в українській енергосистемі в енергоатомі. Не сумнівайтеся в цьому.普丁想借并吞土地扭转前线战场劣势，却反而是适得其反，而且引来西方国家反制力道加大。欧盟将通过第八轮对俄制裁，将涵盖限制俄罗斯原油价格。Again to our Ukrainian friends, we stay by your side as long as it takes. 白宫也拍板要再对乌提供价值6.25亿美元的军援，要用四套海马斯火箭系统和75,000发炮弹挺乌抗俄。俄罗斯用法律强行兼并，乌克兰将以战力夺回土地。经新闻吴洛莹、周成伟报道。